昨天我刷到一条视频啊，据说是我们在高速行驶的过程当中，如果有风声、胎噪声、发动机噪声，用这个密封条都能给密封掉。这个效果我是不信的啊。今天我们来开箱测试一下，先看商家怎么宣传的。这个中控密封条它真的不是智商税啊！大家现在听一下我高速行驶时一个噪音，是不是特别的大？然后接下来我给大家安装，大家装好，大家看一下啊，安装也非常简单啊，直接这样安装好就可以了。大家听一听，声音是不是明显就小了很多很多，对不对？我没有任何的开窗，兄弟们。同款的密封条我买回来了，到手价格19.9块，花钱的坑老刘来踩，免费的小心心你给支持一下吧，谢谢您了。咱们开箱。打开之后，小壁纸刀，一个安装小工具，这是个起子吧，还有一个好评返现卡啊。来，镜头拉近，咱们看一下这个密封条，没有任何的产品介绍、资质以及材质介绍，这个是妥妥的三无产品啊。来的时候发现有弯折，看这个地方也是弯折，这儿也是弯折啊。看了一下说明书，比如说这是缝隙，那就是按照这个齿口呢给它塞进去，哎，捋平一条全给它塞进去就好了。看起来挺简单的是吧？走。车上试试，在上高速之前，先把主驾驶的这一侧给它封上啊，从头就是这个位置啊，一点一点的往这边塞，给它塞进去。但是还是有缝啊，这个地方很难做到完全服帖啊，没有缝隙。咱们用了它这个小工具，工具也不好使啊。我们就装到这个位置啊，留一半。上高速的时候，我们来测试没完全封死的有没有噪音，完全封死之后是个什么样的效果。我们现在来到了高速上，目前的时速是120。先听一下这个环境音啊，目前我们还没有把它密封上，给大家听一下。这个胎噪、风噪基本上都是能听到的，对吧？来，我们给它封上。大家再来听一下，有区别吗？我怎么听着跟之前一样啊？好像这个噪声啊、风噪啊、胎噪啊，都是来自四面八方的啊，并不是来自于这儿的。好，那我们再来听一下啊，现在是密封着的。拔掉之后也没有什么变化呀，智商税啊，完全是智商税。那经过实测呢，可以说是一点效果也没有。我猜测它这个前后噪声的对比啊，就是通过剪辑手法降噪功能来实现的，所以这妥妥的就是一个骗子。买了的抓紧退货，没买的这个冤枉钱咱也不花了。好了，我是老刘，关注我让你给我不上当，少宰坑。